进来。弟子该死，不是故意的。起来，我没有罚你。今天也看到您了，第1次，第3次，第5次，第6次，今天是第7次。他常常端过茶就忘了喝，茶凉了才发现。他也学会了在茶凉之前跪在旁边，不出声的等。你上次说你看得出笔锋清楚，弟子瞎说的，不该妄加评论师尊的词。不是妄加评论。你说对了，那4个字确实是随手写的。不必还了，是沈风雪主动跟他说话之后留下的余温。脸上的伤怎么来的？是自己摔的。以后不必替人瞒着，你的伤是你自己的事。听说你现在在雪尘殿内室当差了，恭喜！看来仙尊对你这个杂役还算满意。你以为仙尊留你在殿内是因为看中你？别做梦了，他只是觉得你可怜，和觉得一只受伤的猫可怜没两样。就算只是可怜，能被他可怜，也是我这辈子最值的事。这是他成为雪尘殿专职杂役的第11天，每天清晨来扫地、擦桌、端茶、研墨，傍晚收工回杂役房。沈逢雪在殿内时，他就跪在角落等吩咐，不出声，不碍眼，像个会呼吸的家具。已经跪了快1个时辰，膝盖由疼变麻，又由麻变疼，现在几乎没了知觉，但他不敢动，他怕自己一动就打断那人的思路。你识字吗？他想起藏经阁那晚，他说过弟子不认识的字太多了，他以为沈风心早忘了，认识一些不多，娘教过，
后来娘没了，就没人教了。把你认识的字写下来，能写多少写多少。弟子手脏，不敢碰师尊的笔。那一眼里没有不耐，也没有催促，只是等他自己做决定。笔杆上还残留着沈风雪指尖的温度。他写了第一个字“灵”，又写了第二个字“萧”。第三笔没落稳，墨滴在纸上击开了。弟子写坏了，不写了。沈风雪的手指扶在他手背上，微凉，带着薄茧。他没有嫌弃他手上有灰，没有嫌弃他指甲缝里洗不掉的泥，和封面上沈风雪3个字里的那个雪字如出一辙。每天练1个字，就照这个写。写完了放在案角，我会看。写诗不觉得有什么特别，但凌霄大概会记一辈子。这是谁写他教的？他握着我的手写的，他的手有一点凉，但是很稳。他有薄茧，他让我每天练1个字。他说写完了放在案角，他会看。碗太烫了，他几乎想伸手去帮，又不敢。沈风雪受了风寒，不是大病，喝2剂药便好。但整个雪尘殿还是如临大敌。不是怕打扰他养病，是想多待一会儿。殿内的气味变了，雪花香里混了药草的苦味。他听到沈风雪偶尔压抑的咳嗽声，每一次都像在他心上熬一刀。原来仙人喝药也怕苦。店里只剩下他们2个人。药凉了，弟子去热一下。他盯着药汤翻滚的气泡，心里盘算着一个念头。那是上次小六从厨房偷来分给他的，一共5颗，他吃了2颗，还剩3颗。他把最小的那颗放回去，又换了1颗最大的。仙尊，药趁热喝。弟子不是要谢恩图报，弟子只是觉得药太苦了。弟子以前喝药，娘也给糖，弟子不该拿娘和师尊比，弟子该死。我没说你该死。糖难道放久了，有点粘牙？他吃了，他吃了。今天给出去的是最大的1颗，现在还剩2颗。1颗糖怎么够？但他嘴里含着糖的时候，嘴角没有往下弯，这就够了。那不是厌恶，是辨认。他不知道自己的袖口划上去了1寸。店内很安静，只有笔尖划过竹简的沙沙声和墨滴沿过砚台的细微摩擦声。师尊碰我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身上为什么会有这个？弟子不知道，可能是胎记。弟子以前没有的，不对，弟子不知道以前有没有，弟子没注意过。他会不会觉得我恶心？会不会让我滚？不是胎记，不是伤疤，也不是中毒，某种印记。这道纹路浮现，说明凌霄体内沉睡的某种血脉正在苏醒。师尊，弟子不知道被人叫魔种，但弟子没有害过人，都是真的没有害过人。师尊不要赶弟子走，不要赶我走，不要觉得我脏。沈风雪想起当年救下他时，少年躺在死人堆里，看到他时眼睛里还有光。他不是我没有说要赶你走。他不是要赶我走。某种血脉是天生的，不是你的错。但这道纹路浮现，说明你的血脉正在苏醒。苏醒了会怎样？你现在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。所以从现在起，不许离开雪尘殿太久，不许去太远的地方，不许让任何人看到这道纹路。如果发作，就来找我。这不是赶我走，是让我回来找他。当天夜里，去了藏经阁，魔种上血脉，天性暴虐，一旦有一法可压制，
仙尊本源灵力持续渡入，可延血脉觉醒之期。然此法损及仙体。怕我，没有陷我。他不知道为什么，但他愿意用命相信，那人不会害他。魔纹已经从手腕蔓延到了肩胛骨，像藤蔓攀附在少年手留的骨骼上。不能出声，不能让师尊分心。每压下一分魔纹，他的颜色也更白一分。这是沈风雪为灵域压制魔纹的第3天。3天前，魔种印记开始扩散，发作时经脉里像有无数根针在扎。古籍里写着唯一的办法，每日渡入本源灵力，可延缓魔种觉醒。代价是什么，也写得清清楚楚。每逼退1寸，凌霄的脊背就剧烈颤抖一下。师尊，可以了，今天可以了。别说话。师尊的呼吸不对。魔纹被压了下去，可不是消失，只是暂时沉回皮肤底下。师尊，不必，他的手是稳的，脸色是白的。原来不是没有代价，他是在用自己的修为压我体内的魔种。师尊，弟子明天不来了。什么？弟子身上的魔纹，师尊不用再费心了。就算发作了，大不了弟子离开双华教，找个没人的地方。发作不是你能控制的，魔种一旦完全觉醒，你会失去神智，六亲不认。你想变成那样？不想，可我也不想你为了我受伤。我既然救了你的命，就不会看着你变成怪物。这件事没有商量的余地。以后每天这个时辰，过来，不许不来。谢师尊太轻了，太轻了。那是魔纹被压制后残留的灼烧感。他刚才晃了一下，付出数价，才没有倒。那是渡灵力时从凌霄体内吸出来的魔气残留。既然救了，就不会半途放弃。天劫，3界之中没有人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要么渡过去，要么灰飞烟灭。魔气入体，触动天道禁忌了。凌霄还不知道，天上那片雷云是冲着他师尊来的。双华教炸了锅，掌门召集所有长老，紧急议事。天劫怎么会落在雪沉殿上方？那是仙尊的居所。沈风雪修为早已停滞数十年，不可能触犯天道禁忌。他去了藏经阁，找到了沈风雪曾经翻阅过的那卷古籍，上面写着：仙尊本源力持续渡入，可延血脉觉醒之期。然此法损及仙体，不可久用。原来如此。凌霄已经知道了，师聪们私下议论天劫，他听到了。是我害的，是我害了他。你不要再替我渡灵力了，和您无关。你把我交出去，把我赶下山，把我关进镇魔塔，怎么样都行，只要您别再替我挡了。我说过，不会看着你变成怪物。天劫的事与你无关，是我自己触犯禁忌。我自有办法应对。他在骗我，没有办法。古籍上写了，轻则修为尽废，重则灰飞烟灭。凌霄，天劫还有3日降临，这3日我会闭关准备，你在这里守着，不让任何人进来。等我出关，我一定会回来。我等你。他没有出声，他怕沈风雪听到。仙尊触犯天劫，是因为他用本源灵力替那个魔种杂役压制魔气，这是禁术。天劫一旦落下，不止仙尊，整个双华教都会被牵连。你们想看着双华教因为一个魔种毁于一旦吗？大师兄的意思是，天劫降临之前把那个魔种处理掉，他体内的魔气是引来天劫的根源。可仙尊把他护得那么紧，我们怎么下手？仙尊闭关了，3日之内不会出来。这3日，那个杂役没有人护着，这个机会把他引出雪沉殿，带到后山，不要留痕迹。他已经跪了整整1天，膝盖失去支付，却不敢离开。他答应过会回来，他从来不食言。他一定会回来。仙尊在内室闭关，灵力biến动会隔绝外界动静。我们在这里动手，他听不到。快，拖远一点再处理，不要弄脏雪沉殿的地。师尊！他终究被拖走了。他们把他拖到了后山，这里离雪沉殿很远，远到再怎么喊也不会有人听见。有什么遗言吗？我可以帮你转告仙尊，当然是以我的版本。就说你趁仙尊闭关偷偷下山了，魔种嘛，做出什么事都不奇怪。别挣扎了，
仙尊在闭关，听不到的。你以为你算什么东西，能让仙尊用命替你挡天劫？一个魔种杂役，连给仙尊提鞋都不配。你活着只会害他。你要真有半分感激，就该去死。我不想死，我还没有等到他出关，发带还没还给他，那句谢谢也还没说完。临死这一刻，沉睡多年的魔种血海被彻底激活。他入魔了。好冷，不能让他看到我这个样子。对不起，师尊，我食言了。他入魔了，他真的入魔了！快去禀告大师兄！后山悬崖边只剩风声和碎石滚落深渊的声响。沈风雪还在闭关，不知道殿外那个人已经不在了。幽冥地宫深处，最后一道魔种枫叶正在崩裂，那里面藏着他不肯丢的东西，还不能停。3年了，他判出仙门内液，魔种在体内彻底苏醒。从此，他不再是那个跪在雪地里扫地的杂役。他用3年时间，把幽冥地沟的旧部杀了个干净。魔种全开，他会变成连自己是谁都不记得的东西。不记得自己是谁，那有什么要紧？最后一道封印彻底要裂开了，一旦崩裂，他就拥有整个魔界的力量。一点白光，想把他从深渊边缘拽住。那是他活过无数个生不如死的日夜，唯一的光。要活命，跟上，抓住他！他不是去抓力量。我还不能放，我答应过要把发带还给您。魔气没有吞掉他，他臣服在他脚下。您没有疯，古往今来没有人能在魔种全开后保住神智，您是怎么做到的？因为有一个人比这身魔气更厉害。每次我要忘了自己是谁，我就想起他。他成了魔，可他没有疯，因为有一个名字替他留住了最后一寸人。3年过去，那个跪在雪地里的杂役成了魔界之主，这是他想事情时的习惯。没人知道，整个魔界都跪下了。可我要的从来不是这个。这是魔界数千年来第一次，所有部族归于一人之下。曾经互相撕咬了万年的诸部，今夜全部俯首。魔尊在上，自您起，魔界再无内乱。3界之内，谁人敢不敬您？魔尊，仙门派人来了，兽华教的人在地宫外叫阵。是他来了。不是仙尊，是兽华教的大师兄苏青眼。他想起15岁那年，跪在雪地里给内门弟子端茶，没有一个人正眼看他。那时候我连远远看他一眼都要偷偷的。如今整个魔界跪在他脚下，可他要的从来不是这个。一个杂役也配用那种眼神看仙尊？把他调去后山狂斗。他来做什么？苏师兄说，要您自废魔种，归成仙门受审，否则仙门联军3月后踏落地宫。回去告诉苏清然，魔界的事轮不到仙门指手画脚。还有，告诉沈风雪，他当年随手救的那个人没有死，他重新做回寒冰王座，却没有半分坐拥天下的得意。3年了，发带上那个人的气息早就散灭，可他还是一次次拿出来看。可你还是不知道我是谁。我以为站得够高，您就能看见我。炎雪夜，他低头看了少年一眼，只一眼，没有怜悯，也没有温柔。可就是那一眼，让我活到了今天。仙门要踏入地宫，好啊，那我就先去把您接来魔界。我要的依然只是一个人的一眼。凌霄攻破了3界第1仙门，所有阻拦者尽数败退。
三界第一剑仙，炎帝没有惧色，只有审视。魔尊凌霄屠戮三界血洗仙门，今日你纵能胜我，也胜不了天下众生。3年了，站在你面前，我还是一个不敢抬头的杂役。仙尊，你不记得我了？我为何要记得一个魔头？是啊，你从来不记得。两人在雪尘殿前交手，剑光与魔气炸开半片血色长空。沈风雪不愧三界第一剑仙，可凌霄不躲。这魔头明明能躲，可他没有躲。仙尊，你的剑还是这么宽。就在这一瞬，凌霄体内的魔种开始躁动，不能伤他。我不能杀他，我做不到。他没有杀沈风雪，他这一生连恨他都恨不起来。你攻破仙门，不杀众生，不夺至宝，只为掳我一人。仙尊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，他明明锁着他，却连他一根头发都舍不得伤。这锁链锁着沈风雪，也锁着凌霄自己。仙尊，这次换我护着你，哪怕你永远不知道我是谁。他只是坐在那里，像一尊被遗落在黑暗中的白玉雕像。他看起来不像血洗双花教的魔尊，更像一个刚处理完公务、略带疲惫的年轻人。他仔细掖好，确保玄铁不会磨破那人的皮肤。没有恨，也没有惧。为什么？师尊，您问为什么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在双华教5年，5年里，我每天跪在雪尘殿外看您。您出门时衣袍翻飞的弧度，您抚琴时指尖落在弦上的位置，您凭栏看雪时眼睛里的光，我全都记得。5年，1800多天，您没有正眼看过我一次。后来您问我叫什么名字，您握着我的手写了一个雪字。您替我压制魔种，用自己的修为替我续命。您不知道我被他们拖到后山悬崖，拿剑抵着喉咙，我差一点就死了。我活下来不是为了别的，是为了回来见您。我当了魔尊，血洗魔界，攻上双华教，不是要报仇，是要把您带到一个没有人能伤害您的地方。可是您说不会跟我走，别想逃，天上地下，你都是我的。痴心妄想，我活着回来找你，你却说痴心妄想，是吗？那我便折断你的羽翼，看你还如何高飞！你以为锁链能锁住什么？我若想走，你拦不住。我差点伤了他。他没有把白帕扯掉。他走出寝殿，才发现自己浑身都在发冷。这只手刚才碰了他，也差点伤了他。他想把那根发带攥在手心，可发带不在。当年冷的是膝盖，现在冷的是别的什么东西。魔种全开的反噬，正在一点点啃食他的血肉。每隔几日，凌霄就要经历一次这样的痛。别动，别吓到他，再多一刻也好。被囚的沈风雪本可以冷眼旁观，看着魔头被自己的力量反噬而死，可他没有。魔种反噬本该痛入骨髓，你为何一声不吭？跟你给我疗伤比起来，这点痛算什么？这些日子，他渐渐觉出不对。这个掳走他、囚禁他的魔头，从未真正伤害过他，给他最好的居所、最暖的炭火。每次靠近他，反而拼命压制暴动的魔气。你到底想从我这里得到什么？什么都不要，能让你坐在我身边就够了。一个统御魔界的魔尊，贴身带着这样一件寒酸的东西，那是什么？这是3年来第一次有人问起这个布包。他用了几十年的旧发带，曾在某一年莫名其妙的丢了一根。这是我的发带。是，掉在雪尘殿外的石阶上，我捡了，我没有还。雪尘殿外的石阶，那是杂役扫地的地方。那双眼睛，他好像在哪里见过。
很久以前，是你那个跟在我身后的孩子，仙尊，你终于看见我了。他终于明白，这魔头掳他来，不是为了泄愤，也不是为了报复仙门，只是因为想离他近一点。这是他第一次主动碰他。你为我受了这么多年的苦，那只手的温度烫得他几乎落泪。仙尊，能被你看一眼，我这条命早就还给你了。隔着100年的距离，他们终于第一次触到了彼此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沈风雪不再被锁链束缚，凌霄早就解开了。他本可以走，魔气之城的禁制，以他的修为破开并不难，可他留了下来，他自己也说不清为什么。你怎么知道我爱喝这个？你每月初1会去后山的茶园，守门弟子说的。我记了很多年，他竟然记了我这么多事，多到像是用了一整条命在记一个人。当年在雪山，我若知道你是这样，我或许不会救完就忘。不，仙尊，你不要愧疚，你随手救我那一下，是我这辈子唯一的光，是你让我多活了这么多年。魔种一分凡世，这一回比从前每一次都重。凡世可吃他的血肉，甚至几乎被吞没。这一次，连发呆都快压不住了。凌霄，看着我！最近的目标是沈风雪。要活命，要跟上。他的眼底那点光又亮了回来。我差一点就伤到你了。这双手能吐尽3界，却唯独不能伤这个人分毫。每次你要失控，是什么把你拉回来的？是你。每次我要彻底变成魔，忘了自己是谁，我就想起你，想起那个血液，想起你说要活命跟上。只要想起你，我就还是个人。这个人把他当成神，当成光，当成魔海里唯一的浮木。傻孩子，这一次换我做你的光。一个统御魔界的养魔尊，哭得像个15岁的魔尊。而这一次，那个人弯下腰。这些日子，他日日为那人疗伤，压制魔种反噬。他渡出去的是灵力，引来的却是对方体内的魔气，一点一点日积月累，魔气悄无声息地侵入了他的经脉。他入魔了，3界第一剑仙正在一寸寸变成他曾经誓要斩尽的东西。他没有声张，因为他知道，一旦那个人发现，定会自责到死。原来入魔是这种感觉，难怪他守得这么苦。3月之期已至，仙门联军到了。凌霄，魔界一统已是大患，今日仙门联军奉3界之命铲除魔狐，自废魔种，或许还留你一条全尸。万军压境时，他终于不再藏了。什么时候？很久了，你别自责，不是你的错。不可能，你的灵力足以压制这点魔气，你为什么？我压得住，我只是没想压了。这些日子，我替你压制反噬，我在这里陪着你，我以为是职责，可后来我发现，最怕的是有一天你失控，彻底忘了自己是谁。我怕失去你，所以我没有走。仙尊沈风雪，你也在其中。凡被魔气所染、难以净化者，一律处置。他们要杀你，凌霄，你不要出去，你出去了就回不来了。那又如何？仙尊，这根是你的，我一直没还。这一次，不能让他们再从我手里把你夺走。可偏偏这句话来得这么晚。这是他第一次双手空着站在所有人面前，因为这一次他不是来求活的。退！谁敢留下，便是不认我这个尊主。他没有让魔界为他陪葬，不能魔化，会忘，会杀，会伤到他。凌霄，你一个人能挡多久？挡到你们进不去就够了。他的目的从来不是杀人，
他不是躲不开，只是他每躲一次，那些人就会朝地宫内部亲近一步，不能退。他在里面。地宫内，沈风雪听着外面的厮杀声，体内魔气越来越乱，他越焦虑，越恐惧，魔气涌得越猛。沈风雪，沈风雪，他不是在叫他。沈风雪，那是他神智开始涣散时能抓住的最后一个名字。这一刻，他终于明白，他体内的魔气与凌霄体内的魔种是同一个根源。他迈步走向大门，外面的战局比他想象的还要惨烈。你出来做什么？回去，回去，回去！闭嘴！他想救他，像那年雪山一样，再救他一次，一并除之。仙门要杀魔头，也要杀被魔气染上的沈风雪。现在，你还是救了我。上一次用剑，这一次用命。我这条命本来就是你的。别说话，我护得住你。这一次，换我护你。仙尊，你身上的魔气是我引给你的，不是你的错。我不要把它拿回来。他要把沈风雪体内所有魔气，连同将要崩溃的反噬，全部吸进自己身上。凌霄，住手！你会死的！魔气全部归你一身，你撑不住。撑不住也好。仙尊，我从15岁那年就该死在雪山了，是你多给了我这些年，够了，真的够了。他设计了一辈子，要看这个杂役跪着承认不配，可这个杂役到死都站着，把命给了他仰望了一生的人。仙尊，这根我藏了一辈子，现在真的还给你了。凌霄，我记住你了，从今往后我都记得你。师尊，我想你。他终于被记住了，可他再也听不见了。我回来了，这一次幸福了。血沉殿还在。原来你最后留给我的不止一句话。师尊，别想逃，天上地下，你都是我的。痴心妄想，是吗？那我便折断你的羽翼，看你还如何高飞。仙尊，我从15岁那年就该死在雪山了，从今往后我都记得你。师尊，我想你。沈风雪低头看了很久，他也跟着我回来了。那么凌霄呢？若我回来了，你是不是也还在？原来你一直跪在这里，原来我曾经见过你，却从未真正停下。这一世，轮到我了。这一次，换我站在你前面。这一世，不会再让他一个人面对天劫，不会再让他一个人在地宫里等死。这一回，我不等你来敲门了。他茫然地看着站在眼前的人。从今天起，你住在雪沉殿，哪儿也不用去了。
他像是听见了此生最不敢奢望的一句话。一截旧布，歪歪扭扭的针脚，磨损的毛边，洗不去的血迹。凌霄，这一次你不用再跪着看我了。像那段最卑微最漫长的跪手，正在被什么东西温柔地抹去。